病人主诉咳嗽，昨天开始。我这吼记啊，先啊找出来呢。我阵等下要去中医嘛，还记袂掉。早上太太困醒我袂掉。我哪怎啊？我知10点吼，我先去洗洗啊，头壳洗洗，家己拄3点就食。要困进前才去学倒啦，要困再困先3点啦。结果困起来吼，好，早餐啊拢爱记，好势啦。知啊，好看。真诶，真诶。嘿，拢会记，我咧背遐，迄话拢迄个古早诶。对啦，古文啦。古文遐嘛照背啊。很厉害哦。嘿，即马背2个月，就开始考试。背2个月就可以去考试。主要是咳嗽。我一个患者，伊咧读大学毕业了，还做电脑，做到忽然间说哇，心肌梗塞，哎呦，换上个病院，了再去倒来我遮，我节目较会记着，我就食肉较伊个心肌梗塞迄种会开啊！渐渐的吼。针头2、3个月哦，迄个像记忆较好哦，我要转来读硕士。读了会较聪明的就对啦。还有一个讲要去考警官考，我足歹考的。伊老师也讲，讲歹考我紧啊，就走来我遮，讲足歹考的，我就针，嘛是针2、3个月就2个月就去考啊，我考着。一个要转去中科院考迄个学士后诶。伊足歹考诶。我渐渐咧2、3个月呢，2个月，就可以考着。考着了，到那个考。那医师咳嗽为什么要扎这个那个前庭针尖往下呢？头针啊。这是胸，这是迄个主要的啦，吼。胸。主要的迄个到心脏。这个吼，这是胸腔的啦。胸腔。胸腔2个胸腔啊。所以大概间隔1公分俩啦。手哦，手我给你们要查丰隆的。你查丰隆袂了，查丰隆。痰啊，有痰。丰隆咳嗽有痰。甲肌肉有关系。手有关系，是。这敢是脐穴还是这是？这合穴。合谷。这合谷啦。这合谷啦。可是合谷又靠在骨头边。安尼能这样。OK， 合谷的地方要艾灸。头敢会变真？扫厉害无？无算真厉害吼，中上的厉害。暗时较严重吗？暗时啊，袂啊，昨昏才开始的。我来较练。我感冒回来，我感冒那个烧呢，感冒扫那个烧。头顶加这安尼是啊？感冒嘛是这3天，安尼就好啊 ，OK。除了咳喘之外，感冒症状也是头上3针加上合谷灸合谷，总共加起来5针。开烧了。这有东西也袂啦嘛，那摆个叮当吼，袂啦，低调的。内底咧就真水呢，个蓝色的光呢。这食雪茄的啦，这食雪茄。
这样就好了。五针的话，安就好啊。安的话 OK。对啊，感冒啊，怎么？哦，感冒也是这样子。OK。